女人跑步时突然听见一阵刺耳的风鸣，声音之尖锐，仿佛下一秒脑袋就要爆炸。不过好在这个声音没有持续太久，她也没有在意，而是继续跑步。可很快，女人就发现了不对劲，来时的那条小路诡异消失，而且不管她朝着哪个方向跑，最终都会回到树立着警示牌的起点。这条路仿佛滋生出了某种魔力，无论她怎么尝试，都无法离开这里。 今天给大家带来最新悬疑惊悚电影《恐怖游湖》，虽说是一部小成本制作，但剧情设定堪称陆地版的《恐怖游轮》，其惊悚氛围的营造丝毫不输一些院线的大制作，且最终的结局也更加令人毛骨悚然。珍妮和罗恩共同生活了十几年，如今两人的感情也即将走到了尽头，女人已经做好了离婚的打算，可罗恩似乎还想再争取一下。今天她特意出来陪着妻子一起跑步，希望可以唤起两人曾经的美好回忆。珍妮跑在前面，一刻也不愿停下。 罗恩气喘吁吁，才能勉强跟上妻子的步伐。女人穿过一条小路，来到了湖边。没想到这里最终成了两人的葬身之地。罗恩坚持不住停下来休息一会，他的体力早已大不如前，这也是珍妮想要离开他的重要原因之一。Isn't that fucking beautiful？ 他们在这个街区生活了好多年，却从没有注意过近在咫尺的美景，如同他们现在的婚姻一样，每天只是盯着对方的缺点喋喋不休。罗恩建议拍几张合影留个纪念，看在往日的情分上，珍妮勉强答应。 Take the fucking photo。拍完后，罗恩主动解释自己没有出轨。原来昨晚珍妮因为生前举行了个家庭派对，罗恩竟趁机与珍妮的女同事套近乎，就连大她十几岁的女人都不放过。说完后，珍妮头也不回地继续跑步。罗恩也只能无奈地追了上去。完全没有注意到旁边的树林里有人正在盯着他们。这是珍妮第一次来湖边跑步，但非常奇怪的是，这么漂亮的地方竟然没人来。 除了湖边一个戴着兜帽的人，就再也没看到其他人。被远远甩在后面的罗恩也放弃了挣扎，索性一边走一边欣赏周围的景色。他在路边发现了几块摆放整齐的石头，似乎是有人故意留下的标记。罗恩出于好奇，顺着标记点管了进去。小径的尽头只是一片类似露营的空地，可就在罗恩准备离开的时候，一阵刺耳的风鸣声突然在周边响起。早已跑远的珍妮同时也听到了这种声音，声音之尖锐，仿佛下一秒脑袋就要爆炸。 好在很快又恢复了正常，两人都以为最近没有休息好，也就没当回事。罗恩从岔路口走出来，试图追上妻子。就在这时，突然被人撞了一下，可等他转过身来，却没有看到任何人，撞他的人仿佛瞬间消失了一样。另一边的珍妮已经跑完了一圈，回到树立着警示牌的起点，她却发现了不可思议的一幕：明明他们是从一条小路跑到了湖边，可现在映入眼帘的却是大片的树林，哪里还有来时那条小路的踪影？ 此时，罗恩在路边发现了一个散发着恶臭的垃圾桶。这种气味像极了动物尸体腐烂的恶臭，但里面飘着一只白色的耳机，特别显眼。就在这时，珍妮突然追了上来，让罗恩跟着她回去看看什么情况。两人一起回到了来时的起点，可粗心大意的男人根本没有发现任何异常。直到珍妮向他提起消失的小路，罗恩这才发现了问题所在。但他猜测湖边可能有两块一模一样的警示牌，很可能来时的小路在另一块牌子那里。 为了验证他的推测，两人继续向前。可就在罗恩经过刚才的垃圾桶时，脑子里竟然又一次响起了刺耳的风鸣声。但这次珍妮似乎并没有听到，同时罗恩也注意到，不远处的地面上还有很多拖拽的痕迹。好在湖泊的面积并不算大，两人仅用20分钟便跑完了一圈，再次回到起点，确定整个湖边只有眼前这一块警示牌。但恐怖的是，这次依然没有看到来时的那条小路，树林里落叶满地，灌木丛生，仿佛是一块从未被人类踏足的处女地。罗恩怀疑是他们记错了位置。 可两人前前后后找了很多遍，却始终没有发现来时的痕迹。All right, I have an idea. You go that way, and I'll go this way, and then whenever one of us sees the trail, we'll just yell out. 接下来两人朝着相反的方向走，谁发现了出去的路就大声呼喊对方。最近有粉丝反映找不到自己喜欢的电影怎么办？那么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神奇的 VPN 软件 Surfshark VPN， 它能够通过更改 IP 地址将您的位置转移到世界任何角落，您在本地网络限制下无法观看的影视作品。 只需要切换一下 IP 位置就可以轻松解决。值得一提的是，软件自带100多个国家和地区的位置供您选择，来自全球3200多个服务器为您带来强大的技术支持。同时，该软件还能保证您的个人隐私不被泄露，军事级别的网络加密算法，隐藏网络行踪的同时，还能让您避免遭受不法网站和网络黑客的攻击。所以，即使设备连接使用了外面的公共网络，也能让您享受到如同在家一样的安全呵护。最重要的一点。 你只需要注册一个账号，就可以在无线设备上享受到相同的服务。市面上绝对没有比它更划算的选择。心动不如行动，点击评论区置顶链接下载软件，只要输入大嘴提供的专属优惠码 Big Mouth Movie， 就可以获得专属优惠加额外4个月的免费使用期。如果使用不满意，还可以享受最长30天的退款保障。所以你还在犹豫什么呢？
镜头一转，再次回到了警示牌前，竟然又出现了一个珍妮站在这里不知所措，同样也是在寻找着来时的小路，其动作和神情与第一个出现的珍妮一模一样。第一个出现的珍妮此时正满脸紧张，与罗恩分头寻找着出去的路。就在这时，罗恩突然听到了一个男人的声音，大声呼喊着让他快跑。而另一边的珍妮突然被罗恩撞了一下，但这个罗恩眼中含泪，还在不停地往身后看，很明显跟刚才那个不是一个人。他让珍妮待在原地别动，随后就转身离开，不知跑去了哪里，弄得珍妮莫名其妙一头雾水。女人无意间看向湖中心，竟在一片浅滩上发现了什么反光的东西，还没等她看清楚到底是什么。 Hey! Oh, fucking Christ, man! What? Did you see the trail? No, you?镜头再次快速回到警示牌这里，罗恩询问珍妮是否听到了刺耳的蜂鸣声，女人很明确表示自己并没有听到，也就是说现在我们看到的这对夫妻并不是视频一开始咱们提到的那对。结合前面的剧情不难看出，这里出现的不仅仅只有他们四个人，或许还有 N 多个一模一样的夫妻被困在了这个时空。为了方便大家更好的区分，咱们把视频开头的两个人称为第一对夫妻，现在眼前的两个人称为第二对夫妻。珍妮怀疑是不是有人故意挪动了警示牌，可男人使出全身力气也没能把牌子挪动，很显然并不是女人猜测的这么简单。女人掏出电话想要报警，却没发现耳机掉在了地上，但令她更加没有想到的是，手机在这里竟然没有信号，罗恩的电话也同样如此，但他们并没有死心，而是高举着手机四处寻找信号。前面突然出现的人把他们吓了一跳，不等对方转过头来，他们已经跑远。等他们跑回警示牌的起点，竟然在原地捡到了两只耳机，也就是说在他们离开的几分钟时间里，应该也有另一个珍妮把耳机掉在了这里。他们没有时间深究耳机的事情，现在找到出去的路才最为紧要。这次两人直接钻进了树林，凭印象朝着家的方向走去，可他们很快就发现了不对劲，似乎总是在原地转圈，所过之处仿佛都是刚刚走过的场景，但即使这样也要硬着头皮继续走下去。就在他们停下来休息的片刻，珍妮也听到了那种刺耳的噪音声，仅仅是因为男人多说了一句话，两人积攒已久的情绪彻底爆发。相比于第一对夫妻，似乎他们之间的矛盾更加无法调和。珍妮将罗恩从头到脚批判得体无完肤，罗恩眼含泪水，显得有些伤感。既然双方的感情已经到了无法挽回的地步，罗恩承诺出去以后就走离婚程序，或许分开才是他们最好的选择。发泄完不满后，两人继续出发，仍然朝着家的方向一路狂奔，可等他们钻出树林后，当场愣在了原地。出现在两人面前的依然是那片湖泊，此时珍妮的心态已经接近了崩溃的边缘，她发疯似的又折返回了树林，朝着来时的方向快速跑去。等他们从另一头钻出来时，两人都崩溃了，他们竟然又一次回到了警示牌这里。片刻过后，两人恢复了平静，精疲力尽地躺在地上开启了摆烂模式。就在这时，不远处传来一个男人的呼喊声，依然还是那句快跑，或许找到对方就可以解开这里的谜团。两人起身沿着声音的方向走了过去，很快他们就在前面看到了一个活人的身影，可还没等两人靠近，对方听到他们的呼喊声，竟然也快速向前跑去。对方似乎是在故意躲着他们，转身就拐弯跑向了湖边，而他选择的这条路正是之前用石头标记过的那条小径。罗恩两人也紧跟着走了进去，他们在湖边不远处发现了那个怪人，此时正站在原地一动不动。珍妮让罗恩上前搭话，可罗恩这个软蛋根本不敢靠近，于是他决定来一招投石问路，即使这样对方也没有丝毫反应。正在两人疑惑之际，另一个戴着兜帽的神秘人快速从他们身边掠过，两人都被突如其来的状况吓了一跳，而之前的那个怪人仿佛瞬间被解开了封印。罗恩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怪人竟然与自己长得一模一样。还没等两人从惊恐之中反应过来，一个戴着兜帽的神秘人突然出现在珍妮身后，珍妮也察觉到了身后的异样，但她此时已经被吓得双腿发软，只能眼睁睁看着对方把木棍插进了自己的身体。而罗恩亲眼看着妻子被刺伤却不敢上前，珍妮挣扎着向他伸手求救，可罗恩的两条腿竟然不受控制的越跑越远，他发疯似的冲向了湖边的大路，可突然之间好像撞到了什么人。原来视频开头的罗恩竟是被另一个自己撞了一下，男人一口气跑出去好远才敢放慢了脚步。就在这时，他又听到了那句快跑，然后转身就和另一个珍妮撞到了一起。看见女人活生生的站在自己面前，他又惊又怕，急忙找了个借口暂时离开。平静下来后，罗恩想明白了一切，他们都陷入了无尽的循环之中，只是不知道这个循环里还有多少个像他一样的人。罗恩故作镇定回到了珍妮身边，眼前的珍妮是第一对夫妻中的珍妮，彼时他和罗恩正在朝着不同的方向寻找出去的路，所以上来就问眼前的罗恩有没有找到出去的路口。
对话与刚才所说的一模一样。罗恩见珍妮没有怀疑，这才放下心来。看来这个珍妮应该是刚刚进入循环不久。而在珍妮看来，眼前这个罗恩身上有着说不出来的古怪。第一对夫妻中的珍妮和第二对中的罗恩相遇，两人都在对方身上体会到了既熟悉又陌生的感觉。两人一前一后的向前走去，不出意外又再次回到了湖边的起点。珍妮无意间注意到了地上的耳机，此时已经是很多条纠缠在了一起。What is it? You lose your earbuds? Not mine. Mine are in my pocket.罗恩假意掏出电话试图寻求帮助，然后以寻找信号的名义向前走去，实则是再次来到那个有小石头的岔路口。他想看看原来的珍妮是否还活着，很可惜连一具尸体都没有找到，看来自己的妻子已经遭遇了不测。男人触景生情，不免有些伤感，同时也为自己的表现感到无比的愧疚。他转身对眼前的珍妮表达了爱意。 I'm not gonna lose you. What? We're gonna get out of here. We have to.可还没等他把话说完，第一对夫妻中的罗恩正好发现了两人，不明所以的他对着眼前的男人下了死手。现在第二对夫妻双双领了盒饭，第一对夫妻中的两人再次走到了一起。他们还没有明白循环的事情，所以就把眼前的男人当成了怪物。珍妮把地上罗恩的外套脱了下来，却发现他还在不断的挣扎，没有死透。罗恩说什么也不肯再次对自己下手，于是珍妮一不做二不休，掰断一根树枝朝怪物捅了下去。随后两人来到湖边洗手，竟然又一次听到了熟悉的吵架声。他们赶忙躲到树后暗中观察，原来是另一个珍妮和罗恩走到了这里。他们吵架的原因也是围绕着昨晚的派对，似乎是刚刚来到这里不久。罗恩想要偷偷跟上去，却被珍妮拦了下来。他绝对不允许罗恩再离开自己的视线半步。直到这时，他们才明白自己已经堕入了循环之中。他们怀疑这里就是地狱，可能刚出门两人就被卡车撞死在了半路，亦或是平行时空发生了折叠，把所有异世界的他们都送来了这里，要么就是外星人的某种实验。但不管是哪种情况，他们都逃不出去。就在这时，又出现一对珍妮和罗恩，但这次不同的是，很快又出现了另一个单独的罗恩。三个人见面就扭打在了一起，这就像是同一个工厂生产出来的商品。虽然大家有着一样的外表和包装，但每个批次都会有不一样的配置差异，商品本身也不知道自己是高配还是低配。 You know, you used to like my jokes. Maybe there's a funny version of you out there. Maybe the better ones get out.两人继续漫无目的的在树林中走着，时间仿佛被凝固了一样，没有丝毫变化。他们很快就感觉到了饥饿难耐，可这里既没有野果也没有活物，唯一的希望就是赶快逃离这个魔咒。不知道兜兜转转又走了多久，他们在地面发现了一条踩踏出来的痕迹。珍妮凭着直觉选择了向右走去，却没有注意到他们身后不远处赫然出现了一个正在滴着鲜血的耳机。这时那声熟悉的快跑再次传来。路的尽头还是那片湖泊，紧绷的神经瞬间被现实压垮。此时珍妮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趴在罗恩怀里大哭了起来。没想到她曾经无比嫌弃的这个男人，最后却成了她唯一的依靠。就在这时，珍妮在湖边发现了一个不寻常的东西。等他们走近后才看清楚，这是用外套拼接起来做成的一顶简易帐篷，帐篷上还挂着很多带血的耳机，可见他们之前已经有很多人来过这里，或者说很多人已经死在了这里。珍妮在里面找到了一个亮着屏幕的手机，手机里面是两人的合影照片。而在这对珍妮和罗恩的照片里，他们竟然在湖水里发现了一个人。再往旁边一看，珍妮被吓了一跳，这是一具早已变成腊肉的干尸。干尸至少已经死了三年有余，也就是说他们根本走不出这个循环。无助、绝望、恐惧瞬间涌上了两人的心头，现在不说可能以后就再也没有机会了。罗恩毫不犹豫对珍妮表达了爱意。不料话刚说完，一名神秘人突然从背后偷袭了罗恩，而临死前他也看到是另一个罗恩对着自己高高举起了手中的木棍。珍妮慌不择路朝着树林深处跑去，不知道时间过去了多久，珍妮不小心被绊倒跌进了一处水塘，爬起来才看清楚水塘里竟然全是人体的器官组织，而旁边则躺着无数具珍妮的尸体。珍妮被吓得爬起来继续逃命，竟又误打误撞跑到了警示牌这里。她突然想起了刚才看到的那张照片，既然两边的路都不能摆脱循环，那么从湖里游过去会不会才是通关的密码？虽然不知道照片里的女人最终是否回到了现实，但哪怕是一丝的希望她也要尝试一下。女人好不容易游到了对岸的浅滩上，竟在这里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球体，在阳光的照射下反射出淡蓝色的光线。可还没等珍妮好好的研究一下，身后突然出现的神秘人一棍把她敲晕了过去。原来这又是另一个更加沧桑的珍妮。珍妮的尸体被拖到了一处隐蔽的树林，这里遍地都是人类的骸骨，残肢断臂更是随处可见。珍妮紧挨着罗恩坐了下去，对方赶紧递给他一块动物的生肉。就在这时，远处又传来一声快跑，两人的脸上竟然抑制不住露出了微笑。电影的正片到此结束，我还是会把原片放在老位置供大家自行欣赏。
喜欢的朋友订阅、关注、点赞、收藏，支持一下。我是大嘴，咱们下个电影再见。